亲爱的爸爸妈妈，你们在地狱还好吗？我现在过得挺不错。我的房东是一个有点严肃的天使。艾乐，你赶紧把吃完的室友艾乐是一个有点宅的吸血鬼。好、哎，好,好，好，马上收拾啊！除了他们之外，还有一个有点奇怪的室友，哎、老师他是一个狼人。不过他好像很讨厌我，他经常半夜出去，非常神秘的样子。嗯。<laughs> 嗯 还有一点，啊，嗯、啊，这是怎么了？不小心看到电视里的月亮了。李老师，你理解一下，狼人每个月总有那么几天比较敏感。人是你带回来的，待会儿一起把客厅收拾好，不然就等着加工作。什么？等等，关我什么事啊？还有一点，满月前的几天绝对不能让他看到圆圆的东西，不、哦、然。 会发生很恐怖的事情。再在家里变身，你就收拾东西走人吧。<laughs> <laughs> 嗯、这怎么被遮住了？啊、出来！啊。哎哎哎！怎么又遮住？出来！啊。哦、啊！有、啊啊哎、完没完？这样下去天亮也变不回来了，还是先回去吧。 免得被人看见我这模样。我爆了！爆了！哎呀呀呀！怎么办？现在还是从月亮出来再下山吧哎。大毛，你没事吧？哎，好深啊！还有鼹鼠宝,宝宝呢。 看来只能挖开了，挖开。算了，怎么能因为衣服破坏别人的家呢？嗯,嗯，大毛先生真善良啊！你会说中文了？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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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原来是这样啊！那个，大毛先生，我不是故意跟踪你的，只是你突然从家中冲出去，我有点担心。 试试。是是嗯，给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去给你找条裤子，很快回来。怎么还没回来？